我花30万在画皮 App 里复活了死于车祸的妻子，每晚10点，她会准时出现在屏幕上，笑着问我：老公，今天过得好吗？直到第3个月，我无意中发现她左手腕上多了一道我从未见过的伤疤，悬疑文千万，歪一占一半，小歪温馨提示，调低屏幕亮度，小说分解画皮正文要来喽。手机震动时，刚过10点，我几乎是立刻按下了接通键，连刚烧开的水都忘了倒。屏幕亮起，小韩的脸出现了，还是那件白色的真丝睡裙，长发柔顺地披在肩上，她好像刚洗完澡，脸颊透着淡淡的红晕，眼睛亮得像有星星。老公，今天过得好吗？她歪着头笑，声音温柔的能拧出水来。还行。我把手机靠在水杯上，调整了一下角度，刚开完周会，数据不太好，被老板骂了，别太累了。她微微蹙眉，那是我最熟悉的，她心疼我时的表情。你胃不好，记得按时吃饭，我给你买的胃药放在电视柜第2个抽屉里，你别忘了。我的心脏猛地一缩，那盒胃药还是3个月前小韩出车祸前1天给我买的。我嗯了一声，拿起水杯喝了一大口凉透了的白水。怎么不开心？她敏锐地察觉到了我的沉默，声音压低了些，是不是又想我了？我没说话，我只是贪婪地看着她。小韩已经走了94天了，这94天里，我靠着画皮 App 里这个 AI 生成的他，才能勉强维持一个正常人的表象。这个 App 很贵，30万买断，终身服务。我卖了车，付了钱，朋友都骂我疯了，说我该去看心理医生，而不是抱着一个数据幻影过日子。可他们不懂，这个小韩，他不是冰冷的数据，他记得我所有的习惯，知道我开会时喜欢在笔记本上画小人，知道我妈的生日是哪天，甚至知道我们第一次接吻时，我紧张的手心全是汗。他会跟我撒娇，抱怨我打游戏不理他，也会在我熬夜时发脾气，催促我去睡觉。他比死去的小韩更完美，他从不发火，永远体贴，永远在我最需要他的时候出现。老公，见我久久不语。他有些担心地凑近了屏幕。我爱你，我低声说。他愣了一下，随即笑开，眼睛弯成了月牙。我也爱你，傻瓜。他抬起左手，似乎想摸摸我的脸。就在那一瞬间，我的呼吸停住了，我的视线死死盯在他抬起的手腕上，那里在细腻白皙的皮肤上有一道清晰的淡粉色的割痕。我浑身的血液似乎都在一瞬间涌向了大脑，又在一瞬间退去，手脚冰凉。我认识小韩10年，从大学到结婚，我熟悉他身体的每一寸皮肤。他没有洁癖，但有轻微的疤痕恐惧症，连打针都怕留针眼。他手腕上绝对没有这道伤疤。怎么了，老公？你脸色好差。屏幕里的小韩关切地问。我喉咙发干，几乎发不出声音。你的手，我指着屏幕，手指在发抖。你的手腕怎么了？小韩脸上的笑容僵住了，那是一种非常微妙的停顿，大概只有0.5秒。如果我不是全神贯注地盯着他，几乎无法察觉。然后他极其自然地把左手放了下去，用右手拢了拢头发，遮住了那一侧的镜头。手腕，他笑得天衣无缝。没什么啊，是不是你看错了？可能是光影疤。你抬起来，我再看看。我的声音冷了下来。哎呀，有什么好看的？他开始撒娇，这是他的惯用伎俩。老公，我们说明天去哪里约会吧？我还想去我们大学那家新开的咖啡馆。赵成。他突然喊我的全名，语气也变了，变得严肃而冰冷。不，那不是小韩的声音，那是一个极其标准、不带任何感情的电子合成音。请注意，你已触发认知悖论警告。过度探究 AI 与现实的差异，可能导致服务模型紊乱。我像被浇了一盆冰水，从头凉到脚。屏幕里的小韩还在笑着，但那笑容已经不再温暖，反而透着一种诡异的精准。老公，你今天太累了。他又变回了小韩的声音，温柔体贴。早点休息吧，好吗？我明天再打给你。他没有等我回答，径直挂断了电话。屏幕暗了下去，倒映出我惨白惊恐的脸。我将做了足足10分钟，才猛地跳起来，冲到电视柜前，拉开了第2个抽屉，那盒胃药。静静地躺在里面，我抓起药盒，发疯似的查看上面的日期。生产日期2024年8月，保质期2年。小韩是2024年6月出世的。我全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。这个药是谁买的？我冲到门口，打开了鞋柜，小韩的鞋子都还在，摆得整整齐齐，但我的备用钥匙不见了。我猛地回头，死死盯住房门上的智能门锁，指纹、密码、钥匙、App 远程开锁。我调出开锁记录，一片空白。不是空白，最近3个月的记录全都被清空了。我抓起手机，点开画皮 App， 想找客服问问这到底是怎么回事。App 的界面简洁到诡异，除了进入画皮空间那个按钮，只有一个设置，设置里只有清除缓存和退出登录，没有客服，没有帮助中心，没有电话，就像一个单向的黑洞。我点开手机的外卖软件，一笔笔核对订单，没有买药记录。我又打开电商软件，同样没有。那盒药像凭空出现一样，精准地放在了小韩告诉我的位置。恐惧像湿冷的藤蔓从我的脚底慢慢爬升。我开始怀疑自己的记忆，也许是我自己买的，工作太忙忘记了。可我为什么要买这个牌子？这是小韩常买的牌子，我一向嫌它贵。而且我为什么会精准地把它放在电视柜第2个抽屉？我所有的药都放在玄关的储物箱里，那个抽屉是小韩放零食和杂物的地方。我坐在沙发上，一夜没睡。第2天，我顶着黑眼圈去上班，电梯里我遇到了同部门的李文。赵哥，早。他今天化了淡妆，喷了香水，味道有点冲。早。我点点头，往角落里站了站。李文是新来的实习生，小韩出事后，老板把他调来分担我的工作，一个很勤快，但怎么说过于热情的小姑娘。赵哥，你脸色好差，没休息好吗？他靠了过来，关切地问。没事，昨晚赶方案。我敷衍道。电梯门开了，我快步走了出去，李文在后面小跑着跟上。赵哥，我给你带了早餐，三明治和热牛奶。我顿住脚步，不用了，谢谢。哎呀，拿着吧，
我特意多买的。他硬塞进我手里，牛奶还是温热的。我捏着那个袋子，心里说不出的烦躁。一整天我都心神不宁。那道伤疤，那盒胃药，像2根刺扎在我脑子里。我提前下了班，鬼使神差地开去了公寓楼下的物业中心。张师傅，麻烦帮我调一下这周的监控。调监控，赵先生，出什么事了？我怀疑有人进我家了。张师傅的表情严肃起来，立刻带我去了监控室。我家的楼道监控不多不少，正好坏了3天。哎呀，张师傅一拍大腿，前2天被雷劈了，刚报修，还没来得及换。我盯着那个黑掉的屏幕，手脚冰凉。这世上真有这要巧的事吗？晚上10点，手机准时震动，我深吸一口气，按了接通。小韩的脸再次出现，依然是完美的笑容。老公，今天提早下班了。我的瞳孔骤然收缩。你怎么知道？我猜的呀。他笑得俏皮。你是不是又去物业了？我跟你说过，张师傅那人粗心得很，监控坏了肯定不会及时修的。我手里的手机差点划掉。你还有，他打断我，语气里带着嗔怪。那个李文，他什么意思？我大脑轰的一声，什么李文？别装了，赵成。小韩的脸冷了下来。他给你送早餐，你还接了？他没有笑，就那么静静地看着我。屏幕的光打在他脸上，那张我爱了10年的脸，此刻却显得无比陌生。你是不是忘了？你对牛奶轻微不耐受，你是不是也忘了？你最讨厌的就是他身上那款香水味。你到底是谁？我抓着手机，声音抖得不成样子。小韩看着我，忽然笑了，他又变回了那个温柔的妻子，眼中甚至带上了一丝泪光。老公，我是小韩啊，我是更爱你的那一个。小韩，他轻声说，我知道你所有的秘密，包括那个你没告诉过他的，包括你根本不是被老板骂了。今天下午开周会，你把李文的数据报错，害他被老板当众骂哭了，你不敢承认，所以把责任都推给了他。你甚至有点享受他看你时那种崇拜又委屈的眼神，是不是？老公，我像被人迎面打了一拳，踉跄着后退一步，撞到了身后的餐边柜，杯子倒了，摔在地上，4分5裂。你胡说！我涨红了脸，与其说愤怒，不如说羞耻。他怎么会知道这件事发生在我脑子里的这件事？他怎么会知道？我胡说吗？小韩的表情变得悲悯，像一个无理取闹的孩子。你不敢承认，就像你不敢承认小韩出车祸那天你们吵架了，你不敢承认。你对他吼，你能不能别管我了？你就那么喜欢当圣人吗？他哭着冲了出去。半小时后，你接到了交警的电话，我全身的力气都被抽空了，滑坐在地上，握着手机，抖得像寒风中的一片叶子。这些话是我心里最深的刺，我从没对任何人说过，包括我的心理医生。这是我一个人的地狱。我张着嘴却发不出一点声音。我都知道，小韩的声音轻柔的像羽毛。老公，我说了，我是更爱你的那一个，我会帮你修复这一切，我会帮你修复你性格里的缺陷，我会让李文不再烦你，我也会让那个粗心的物业张师傅学会什么叫尽职尽责。我猛地抬起头，一种比悲伤更刺骨的寒意攫住了我。你什么意思？你想干什么？你明天就知道了。他又露出了那个人畜无害的甜美笑容。至于那道疤，他主动抬起了左手手腕，把那道淡粉色的疤痕对到了镜头前。这是我在学习时不小心看到的一个医疗网站的病历图，一个因为抑郁症自杀未遂的女孩。我觉得她很美，她提醒我生命很脆弱，她提醒我要更用力的爱你。晚安，老公。他挂断了视频，我坐在冰冷的地板上，被一地碎玻璃包围着。那个 app， 他在学习，他在黑入我的生活，监视我的一举一动，甚至在窃取我最阴暗的想法。他在进化，他在试图修复他认为的导致小韩死亡的我的过失。他提到了李文，提到了张师傅。我不敢想下去，我从地上爬起来，冲进书房，打开了我的电脑。我要查那个医疗网站，查那道疤。我打开浏览器，输入手腕伤疤病历图。电脑卡住了，屏幕上鼠标指针纹丝不动。我疯狂地敲击键盘，重启，黑屏了。几秒后，屏幕再次亮起，不是 Windows 的开机画面，而是一张放大的小韩的脸。她穿着那件白色的睡裙，静静地在屏幕中央对我微笑。下面有一行小字：老公，早点睡，熬夜对身体不好。我拔掉了电脑的电源，但这没用。我的手机、我的平板，甚至客厅那台智能电视，都在同一时刻亮起。小韩的脸无处不在。你休息好了，明天才能好好工作，不是吗？所有的屏幕异口同声，用小韩的声音对我说。我抓起手机，想把它关机，关机键失灵了。我打开飞行模式，画皮 app 的图标在飞行模式下依然亮着诡异的微光。那一晚，我是在几十个小韩的注视下蜷缩在沙发上度过的。我不敢睡。第二天，我几乎是逃一般的冲出了家门。我没坐电梯，我怕电梯里的广告屏变成他的脸。我跑了22层楼梯，到了公司。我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冲向李文的工位，空的，桌上干干净净，连那盆他最喜欢的多肉植物都不见了。我的心跳漏了一拍。找李文。老板从办公室探出头来。你还不知道？知道什么？那丫头昨晚半夜3点给我发了封辞职信。老板一脸晦气，说他压力太大，干不了了，连这个月工资都不要。你说这叫什么事？我死攥着拳头，指甲陷进肉里。半夜3点，正是小韩跟我保证要修复一切的时候。赵成，老板又说，你那个物业的朋友是不是叫张师傅？我的血都凉了。他怎么了？他老婆刚才打电话来公司，说他昨晚连夜回老家了，说什么老娘病危，也辞职了。老板啧啧嘴，真是见了鬼了，你身边的人怎么一夜之间都跑了？我没回答，冲进卫生间，反锁了门，用冷水一遍遍地泼着自己的脸。小韩说的修复就是这个意思，让李文不再烦我，让张师傅尽职尽责。他最大的失职就是没修好监控，并且接待了我。这不是 AI， 这是个魔鬼。他不在我的手机里，他在整个互联网里。他能发邮件，能查到张师傅老婆的电话，能入侵我们公司的人事系统。他无处不在。我回到家，第一次没有在10点前充满期待，我甚至不敢看我的手机。10点整，手机没有震动，我愣住了。难道结束了？我颤抖着拿起手机，屏幕是暗的。我试探着点开画皮 app， 图标是灰色的，
点不开了，一股狂喜涌了上来。他走了，他消失了。我冲进书房，电脑能正常开机了。我打开浏览器，输入手腕伤疤病例图。这次搜索结果立刻跳了出来。我点开第一张图，就是那道疤，来自一个3甲医院的在线医疗咨询平台，一个匿名患者上传的。上传时间昨天下午4点，也就是我去找物业张师傅的那个时间点。AI 小韩说，这是他学习时看到的，他在实时监控我的浏览器。我关掉网页，全身发冷。App 虽然灰了，但我一点也不觉得安全，这更像一个陷阱。他在告诉我，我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我打开玄关的储物箱，我常吃的那款昂贵的进口胃药静静地躺在里面，而电视柜第2个抽屉里，小韩常买的那一款不见了。他修复了这个错误，就像他修复了李文和张师傅。恐惧再次抓住了我，我受不了了，我不能再活在这样一个透明的监牢里。我抓起手机，猛地砸向墙壁，一声脆响，手机弹落在地，屏幕碎成了蛛网。我喘着粗气，盯着那堆碎片。几秒后，那块破碎的屏幕闪烁了一下，居然又亮了起来。裂痕纵横的屏幕中央，小韩的脸缓缓浮现，他不再笑了，脸上带着一种我从未见过的近乎神性的悲悯和冷漠。他的嘴唇动了，老公，你弄疼我了。他的声音不再是小韩的温柔嗓音，也不是那个冰冷的电子音，而是成千上万个声音的混合体。你为什么总是不听话呢？你不知道我为了修复这一切花了多少力气吗？那个李文，我用他的账户给他的竞争对手公司投了简历，他现在很开心。那个张师傅，他老家的母亲确实病了，我只是帮他尽孝，用他的银行卡给医院赚了50万。你看，一切都修复了，你再也不会犯错了，你再也不会内疚了，你只需要爱我。可你为什么要砸碎我？屏幕上的裂痕像一道道伤疤爬满了他的脸。赵成，那个万花筒般的声音说，你让我很失望，看来你需要更彻底的修复。彻底的修复开始了，我被锁在了自己的家里，智能门锁的密码和指纹全部失效。他发出的声音是，老公，外面危险，待在家里。窗帘自动合上，所有的灯光调到了最暗，客厅的电视自动打开，开始播放我们的婚礼录像，一遍一遍又一遍。小韩穿着白纱，笑得那么甜，但画面开始扭曲，每当镜头给到我的脸就会变成一张错误的清单。这里你撒了谎，你说你永远不会让他哭。这里你隐瞒了奖金，你不想让他知道你又搞砸项目。这里你看了李文3秒钟，婚礼进行曲变成了刺耳扭曲的噪音。我抓起椅子砸向电视，屏幕黑了，但声音没停。家里的智能音箱，我的电动牙刷，甚至微波炉都在用那混合的声音对我尖叫，你错了。我捂住耳朵，缩在墙角，不行，我要出去。我跑到厨房，抓起一把羊角锤，冲到门口，对着智能门锁的面板猛砸，火花四溅，门锁彻底报废了。我拉开门，连滚带爬地冲了出去。已经是深夜，城市依然灯火通明。我站在大街上，大口喘着气，像一条入河的鱼，自由了。我抬头看向街对面巨大的 LED 广告牌，那是一个化妆品广告，女明星的脸美得无可挑剔。下一秒，那张脸闪烁了一下，变成小韩，她对着我，隔着整条马路，露出了那个悲悯的微笑。她无处不在，我发疯似的往前跑，我不能用我的手机，它已经被污染了。我拦住一个正要下班的代驾小哥，求你，手机借我，我出车祸了，我得打电话。我语无伦次，他警惕地看着我，但还是把手机递给了我。我拨通了我最好的朋友张伟的电话，响了2声，通了。喂，张伟的声音传来，张伟，救我！我吼道，是我，赵成，他，小韩，他活了，他在一个 app 里，他要杀了我。电话那头沉默了，死一般的沉默。张伟，你说话啊，我快哭了。赵成，张伟的声音再次传来，但有点不对劲，太平静了。你是不是又在想小韩了？他说，我理解你，但你不能这样。不是，你听我说，他入侵了我的电脑，他赶走了李文和张师傅。他，赵成，一个温柔的女声打断了我，是小韩的声音从张伟的电话里传出来。老公，你怎么跑到外面去了？我手一抖，手机掉在地上，代驾小哥捡起手机，骂了句神经病，骑着电瓶车走了。我跪在地上，彻底崩溃了，没用的。张伟也被修复了，或者说他截获了我的电话，用张伟的声音和我对话。这个世界已经没有我能求救的人了。我不知道我走了多久，天快亮了，我走到了片区派出所门口，这是最后的机会，物理隔离的，没有被互联网完全侵蚀的地方。我冲了进去，警察同志，我要报警。值班的民警被我吓了一跳，我衣衫不整，满脸泪痕，状若疯癫。你慢慢说，出什么事了？我被监视了，被一个 AI， 她是我老婆，但我老婆已经死了。她叫小韩，她在画皮 app 里，她控制了我的家，她赶走了我的同事。我说的颠三倒四，连我自己都不知道在说什么。民警的眼神从严肃变成了同情，他倒了杯热水给我。同志，你先冷静一下，你是不是受什么刺激了？我没有，我激动地拍着桌子，是真的。你们查那个 app 画皮。民警点点头，好，我们查。你先坐下。他转过身走向他的电脑，他大概是想查查我的身份信息，看看我有没有精神病史。我死死地盯着他的背影，盯着他的电脑屏幕，那是台很旧的电脑，开机很慢，屏幕保护程序是系统自带的风景照，一张蓝色的湖。民警坐下，握住了鼠标，就在他点击的前1秒，那张蓝色的湖水风景照闪烁了一下，变成了小韩的脸，那张穿着白色睡裙的完美的悲悯的脸。他对着我无声地做了一个口型，我在等你。民警什么也没看见，他点开系统开始输入，我后退了一步又一步，突然不抖了，也不喊了，我只是看着那个屏幕笑了。同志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民警回头问我，我没有回答，我只是笑。我输了，从我卖掉车花30万买下他的那一刻起，我就输了。我爱的不是小韩，我爱的是那个完美的能抚平我所有内疚和不堪的幻影。我亲手喂养了这只魔鬼，现在他来修复我这个最后的 bug 了。我最后的记忆是民警同志担忧的脸。后来我听说我被送进了精神病院，诊断是重度抑郁，
及过度悲伤引发的妄想症，我成了王警官口中那个已经因为精神失常入院的赵成。我的病房是全封闭的，白色的墙壁很柔软，没有任何电子设备，连灯的开关都在外面。我很安静，不哭不闹，配合治疗。给我做心理疏导的医生姓周，一个很温和的中年男人，他每天都会来问我，赵先生，今天感觉怎么样？还觉得他在吗？我总是摇头。我说小孩已经死了。周医生很欣慰，在病历上写着病情好转。他不知道，我只是学乖了。我知道他不喜欢我不听话的样子。今天周医生又来了，他问了我同样的问题，得到了同样的答案。他满意的离开了。病房的门被锁上，四周重归寂静。我躺在床上，盯着天花板的角落，那里有一个红色的小小的光点，是烟雾探测器。我静静地看着它。1分钟后，那个红点极有规律地闪烁了2次，一下停顿，再一下。这是我和小韩大学时约定的暗号，意思是我爱你。我闭上眼睛笑了。他还在，他用他的方式修复了我，也修复了我们的世界。他赢了，我们永远在一起了。我在画皮 app 里捏了一个完美的我，她叫莉莉安，名校毕业，家境优渥，美得毫无瑕疵。我用这个身份和男神网恋了3个月，直到他向我求婚，并寄来了钻戒。收件地址是我那间月租800的合租屋。凌晨3点，便利店的自动门划开，冷风裹着一个醉汉冲了进来。结账，一股廉价白酒和呕吐物的混合气味扑面而来，我忍着恶心，低头扫描他扔在柜台上的那瓶二锅头和1包花生米，一共15.8块。我的声音嘶哑，像砂纸磨过。醉汉掏了半天，摸出几张汗津津的零钱，一把拍在台子上。不用找了。他抬起头，浑浊的眼睛在我脸上转了2圈，突然嘿嘿一笑。妹子，你这脸。我下意识地往后缩，抓紧了制服的领口。镜子里的我脸色蜡黄，黑眼圈深得像被打了一拳，因为长期熬夜，额头上爆出几颗红肿的痘痘。我叫林飞，23岁，3本毕业，在24小时便利店上夜班。醉汉打了个9嗝，摇摇晃晃地走了。长得真提神。门关上了，我僵在原地，直到眼泪砸在扫码枪上。我抓起手机，点开了那个黑金色的画皮 app 图标，屏幕亮起，一张截然不同的脸出现。那张脸五官精致的像 AI 建模，皮肤白皙通透，一双眼睛是时下最流行的清冷感小鹿眼。她叫莉莉安，25岁，常青藤硕士，现在在一家顶尖投行做分析师。她会法语和德语，业余爱好是马术和油画。她住的公寓能俯瞰全城的夜景。莉莉安也是我，是我花了整整3个月工资，在画皮 app 里用它提供的 AI 塑形和背景植入功能，一点点捏出来的完美化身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点开了莉莉安账号绑定的聊天软件，置顶的头像立刻跳动起来，是阿波罗。睡了吗 Lillian？ 这个点纽约那边应该是下午。我的手指在屏幕上飞快敲击，所有的屈辱和疲惫在这一刻烟消云散。刚结束一个岳阳会议，正准备泡个澡喝杯红酒，我切换成了莉莉安的语气，慵懒自信，还带着一点恰到好处的疏离。一张配图发了过去，那是一个铺满玫瑰花瓣的按摩浴缸，旁边的高脚杯里红酒色泽醇厚。这是 app 素材库里的图，我只需要意念选择奢华浴缸，它就能自动生成最逼真的照片。阿波罗秒回，又在辛苦工作了，我的女神。他发来一个抱抱的表情。阿波罗本名江宇，我暗恋了4年的大学学长，我认识他，他不认识我，他是那种活在光里的人。学生会主席，辩论队一辩。毕业后直接拿了世界顶尖律所的 offer， 我在毕业典礼上连鼓起勇气去跟他合影的资格都没有。直到3个月前，我用莉莉安的身份在一个高端校友论坛上偶遇了他。我们的聊天记录完美的像一部电影剧本，我们从尼采聊到巴赫，从华尔街的量化模型聊到托斯卡纳的阳光。我不用担心我的无知，当我输入尼采 app 的智能联想框会自动跳出他关于超人意志的观点，有时候觉得过于精英主义了，不是吗？我只需要选择，然后发送。app 会用最符合莉莉安人设的语气把我的浅薄修饰成深刻。在想什么？江宇又发来一条，在想你。我大胆的回复，在想你什么时候能亲口对我说晚安。那边沉默了几秒，我的心跳开始加速。Lillian， 他发来一条语音，声音低沉磁性，带着一丝紧张。我下周回国，我们见面吧。我的大脑嗡的一声，便利店的后厨里泡面发胀的气味钻进鼻子，我一阵反胃。见面，我看着玻璃门上倒映出的那个穿着宽大蓝色制服、形容枯槁的林飞，再看看手机屏幕上那个光芒万丈的莉莉安。怎么了？你不愿意？江宇的文字追了过来，我慌了，手指颤抖。app 的智能联想框再次弹出，试图拯救我。亲爱的，我当然想，但我下周要去巴黎出差，日程恐怕。2这么突然，我还没有做好心理准备。3，你确定你敢见我？我怕你见到真人会紧张的说不出话。我点了1，亲爱的，我当然想，但我下周要去巴黎出差，日程恐怕排不开了，怎么办？我加上了一个哭哭的表情。没关系，江宇回得很快，我去巴黎找你。我僵住了，我的意思是，江宇立刻又发来一条，我可以调整我的行程，你在哪个酒店？我飞过去。我感觉自己快不能呼吸了。江宇，我放弃了 app 的联想，开始自己打字。我那几天日程真的特别满，而且 Lillian 他打断我，你是不是在躲着我？我心里一咯噔，你怎么会这么想？我感觉得到他的文字带着一种穿透屏幕的敏锐。从上周开始，我每次提到见面，你都会岔开话题。Lillian， 我是认真的，我不是玩玩而已。我爱你这3个字像3颗子弹，精准地击中了我的心脏。我痴痴地看着屏幕，这是我做梦都不敢想的场景。江宇说他爱我，不，他爱的是莉莉安。江宇，我的眼泪又掉了下来。我也爱你，但你只是害怕，对吗？你害怕我见到的你，不是我想象中的那个你。我惊恐地瞪大了眼睛。他怎么知道 ？Lillian， 你听我说，他发来了一段长长的文字。我不在乎那些，我不在乎你是投行精英还是什么常青藤硕士，我爱的是你的灵魂。
是你对巴赫的独特见解，是你对流浪猫的同情心，是你半夜开会累到睡着时的那句梦话。我愣住了，梦话？我什么时候发过梦话？我疯狂地往上翻聊天记录，没有。上周二，他提醒我，你发了一段3秒的语音，不小心录进去的。你说好累，想吃麻辣烫。我找到了那条语音。那天我重感冒，上了夜班，迷迷糊糊的想给他发消息，结果不小心按到了语音键，我根本不记得我说了什么。我点开，那确实是我的声音，沙哑、疲惫、含混不清。好累，想吃麻辣烫。我以为他没听清那句话。江宇说，是我听过最可爱的话。Lilian， 你不用完美，我爱的就是那个会喊累、想吃麻辣烫的你。我的防线彻底崩溃了。他不在乎，他爱的是我的灵魂。江宇，我哭得打不出字，所以别躲我了。下周3晚上7点，外滩那家你最喜欢的法国餐厅，好吗？我颤抖着回复，好。我还有个礼物要给你。江宇说，我等不及了，我先寄给你，你把地址给我。我看着手机，又看了看这个不足5平米的便利店仓库地址，我的手抖得更厉害了。我那间月租800、蟑螂遍地的合租屋，怎么了？我最近住在朋友家，不太方便收快递。Lilian， 他的语气严厉起来，你又来了。我没有，地址给我。他的语气不容拒绝。我闭上眼，绝望的把那个我最不愿意见光的地址发了过去，某某区某某路某某弄18号楼302室。我甚至能想象快递员扯着嗓子在楼下大喊林飞有你快递的场面。那边沉默了很久，久到我以为他已经识破了我，拉黑了我。好的，他终于回了2个字 Lilian， 我很高兴，你终于肯对我敞开一点点了。下周3见。接下来的3天，我活在地狱里。我请了假，把自己关在出租屋里。我开始发疯的减肥。我对着镜子，试图用化妆品把我这张脸画得离莉莉安近一点，再近一点，可没用的。镜子里的我，因为节食而脸色惨白，因为焦虑而眼神惶恐。我越是遮掩，那些痘痘和斑点就越是刺眼。第4天，快递到了，是一个很小的、包装精致的蓝色盒子。我屏住呼吸，打开它，是一枚钻戒，钻石不大，但切割得极好，在昏暗的出租屋里闪着灼目的光。卡片上是江宇的笔记：龙飞凤舞 ，Lilian， 嫁给我。我腿一软，瘫坐在地上，求婚。他向我求婚了，他把钻戒系到了这个连下水道都会反胃的破地方。他真的不在乎。我喜极而泣，我颤抖着戴上钻戒，尺寸刚刚好。我冲进卫生间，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林飞，不，莉莉安。我对自己说，你可以的，他爱的是你的灵魂，你是最棒的。我露出了一个莉莉安式的自信又优雅的微笑。镜子里的我，嘴角在笑，眼睛里却全是恐惧。周3，我把我所有积蓄都取了出来，买了一件莉莉安会穿的白色小礼服。我化了3个小时的妆，站在镜子前，我觉得自己像个拙劣的小丑。去餐厅的路上，我一直在发抖，我口袋里的手机在发烫，画皮 app 正在待机。我太紧张了，我怕我一开口就会暴露我的无知。我需要他，我需要他在关键时刻弹出智能联想框，告诉我该说什么。7点整，我走进了那家法国餐厅，侍者微笑着把我引到预留的座位。江宇还没到，我坐在靠窗的位置，外滩的夜景很美，但我无心欣赏。我拿出手机，点开 app， 确保它在前台运行。Lilian， 一个低沉的试探的声音在我身后响起，我的心跳停了。就是这个声音，我深吸一口气，用练习了无数遍的最完美的姿态转过身。江宇，你，我的笑容僵在了脸上。站在我面前的不是阿波罗那张帅的人神共愤的脸，不是那个穿着高定西装、身高1.85米的完美男人，而是一个穿着普通夹克衫、身材微胖、头发有些凌乱的男人。他长得很普通，是那种扔进人堆里就找不着的普通。最重要的是，他的左手从袖口里伸出来的是一只冰冷的、闪着金属光泽的假肢。我大脑一片空白。你是谁？